眉腰从瞳孔的正上方起笔，画至外眼角的斜上方；眉头从鼻梁的正上方起笔，画眉头眉毛是从小往大去过渡的，画时也可以在眉头穿插一些小绒毛，这样画出的眉头会更自然。外眼角的正上方做眉峰连接眉尾，上眉尾的空缺位置模仿毛流的生长方向去填充，画下眉尾和画下眉时同理，模仿毛流的生长方向去填充，画完再拿眉笔的笔锋扫一扫眉毛的空缺位置，这样就画完了。画了和没画的区别真的很大。